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技术案例，宝马 N52发动机的。先看一下视频。这是一款宝马 N52发动机，这个发动机一般在13年以前的宝马会搭载这个发动机。你看这个发动机已经特别抖了，看这个空铝盒子就知道了。视频看不是特别明显，这样看就明显了，好抖。好了，我们简单上重点啊。看到这个故障码的话是123缸失火。看到这个123缸失火的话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猜出个7788啊？反正我看到这个故障的话，我已经猜出个7788了。尤其是看到那个点火线圈是新的。我们看到这组数字流的话，一看就知道是什么问题了啊！一列的气阳和一列的后阳数字明显不对啊。直接更换气阳，故障肯定排除。最后给大家总结一下，一般像这种123缸同时失火，或者是多缸不规律失火，一般情况下都不是点火线圈火花塞喷油嘴的问题。我们应该去着重检查一下它们的共性，寻找这个突破口，不然的话可能会稍微绕一些弯路。我们寻找到一个突破点的时候就好弄了。这个车就特别好弄，因为它123缸是由前氧1控制。有的人说是不是三元催化堵了啊？不会的，一般三元催化堵的话，不可能会影响怠速抖动，可能会造成加速无力啊。所以说这个故障基本上就可以秒杀。最后谢谢大家的观看，爱车爱技术，点赞加关注。